证明恁生气啊，所以才一直会想要抢这句。即马搁把我抓来遮，恁个做就会好愈来愈济。啊，你毋是自由身，你毋知影法律是爱有罪推论是无？有罪也是无罪，毋是你讲的就好呢。阮有证据。你放心啦，王一玲已经提证据过来找阮啊，都看伊是毋是真正要紧，伊也是嘴咧讲。你不是太生气，安尼上紧啊？你不是招的下手人吗？你是要怎会对孟子下手啊？你到底是谁啊？哇，这是顺恁的话讲，其实我的目标是这个走廊。这两个走廊吼，为你争风吃醋。啊，这眼睛妹哦，何塞你去挂着伊手腕的动脉？你要陪我回。然后，你就会先对无礼貌，啊，出来，啊，叫你台死。上一组喽，对啊，你买一组上。你什么跟我说啊？你，志强，你的积德善人啊，恁三个鬼头把祖雄缠上，安尼我们家也才脱身啊。金，志文，我不，志文。救我！别惊，我来救你啊！啊，行行。老啊！是个重新传出去，来这里啊！啊，今仔日我一定要替阮爸报仇。我做代志不要紧，无论安怎，一定要保护伊林秋川。你走！我叫你紧走！是，不是，不管是不是，你今天拢要死。你干嘛？你啊！都是恁，都是恁害的。你是不是有什么话要跟阿伯讲？你偷偷来，慢慢讲，快紧吼。梁王子，徐世伟，因两个是安怎是吧？因对我黑油啊，害我对老伯点我落。我的灾呀！你先拜托你啊！正恩已经枪毙了。伊搁甲阮讲，就是恁廖蒙子、甲许世伟、甲黑儿啊，还对人家跋落啦。
您做真真正来讲，阮两爸仔囝听甲清清楚楚，了当，请你卖阁暗号迄两个囡仔屁啊！您上好将迄两个囡仔屁甲我交出来，今仔日哦，我著甲伊吹出来看大狗猫。蒙氏甲四伟吼，蒙退学了，就拢无倒来厝啊。另外，即摆去做爸爸嘛，咱留伫倒，我嘛真着急滴个。拄仔听你来讲。我除了惊赢以外，更加失望。可是我若找这两个囡仔，我得亲身家带去，甲恁做证人哦，赔罪。阮这人话一讲煞，都搁昏昏去啊！即马连医生也唔敢保证讲伊的病情是毋是要恶化。讲恁爸大义灭亲，要几只要相信啊？我看恁爸面哦，就是刁工要替这两个囡仔去安看啦。怀着今仔日哦，恁若是无把人交出来，我周振泽就算我把恁家抢到过并过，我担心无再来把这两个囡仔抓出来啦。喂，你讲一点仔道理好不好？家你这种人是要讲什么道理啊？你听我的心啦！你安尼把我同人斩在你内底啦！这我你是要想安啦？这，别跑！我叫你莫去拍你了，伊两个指甲无伫咧厝内底，伊即摆是咧谋杀我啦。好，先莫来讲，我看老公做唔对人，是母子甲思维。爸，你对因讲话遮尔客气，因两个敢有咧甲你信道？我甲因两个警告，若是要来查阮家，除非恁有警方的搜索票。好。真好，这话是你讲的啊！我马上就去找警方申请搜索票，到时警察来，我再看两位是要安怎辩解。走。爷，大汉，会当保护爸爸。所以爸，以后你什么代志，拢有当甲我讲，甲我参详。卖家己一人承受。杜君啊，即卖用警察抓去，那跟因两个生有关系代志，最好卖白掉，安尼较无恙。爸，你在想啥？哇，我咧想，晴天呢，咱无看到伊人，伊即卖喏。晴天伫另外一间病房，还袂清楚。来看晴天。啊，佮你受伤呢？我是皮肉伤啦，刚刚比起来，天差甲地啊。看晴天较紧，行。好好，来去。我兄弟，无代志哈。啊啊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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啊伤害你哦！啊！拄只晴天打气过来时阵哦，因为伊在叫，所以我想要我较近伊的，甲伊关心一下。结果伊一看到我，听到我的声音了后，就变甲愈激动。最后咧想，应该是受到当时的状况啊，才会惊到无法度控制家己。晴天，你放心，你今日所受到伤害，我会一点一滴替你讨回来。你啥物拢袂烦恼，只要等你看到我。你受到一份惊吓，我着爱伊心就十分，我爱伊比你痛苦十倍、百倍，我绝对替你讨回公道。我即摆会当讲话啊，爸。我敢有听唔到？东俊拄只是咧叫爸，真有可能？我有叫外卖啊，传一寡好料，嘛亲手做咱爸仔囝共款爱食的乌糖碰饼。因暗暝你又带阿姐过来吃团圆饭，伫恁拢还袂完全消灭啦，就着去吃团圆饭要来庆祝，安尼敢好啊？人啊，是要永远的好运哦。你是唔通靠谁讲哦？有万害金融来甲你支援啊？你着看路在行无？你无所找着机会，就要甲我口说。伟弟啊，你带阿姐做伙吃饭，就对啊。放心啦，既然爸拢已经安尼讲啊，那安尼我甲阿姐绝对会准时到位。今麦我
甲过去已经完全无共啊！别管那妖怪假说你啊啦！啊对啊，那食这个团圆饭，我应该唔免传红包了吼。东俊，妈，团长呀，阿你来造出来。我是想讲，你出来讲遮电话，奈讲遮久，是有啥物重要代志哦？嘛不是啥物重要代志啦，啊，都新的公司的同事哦，要替我办一个迎新餐会啦。啊，听讲董事长也来现场，所以我必须要去一转。啊，别紧啦，无你要去无用，你就做你无用，今天有我顾，你别烦恼啦。那呢，我先回来准备吼。妈，再见。董俊先生要对我讲白话，伊拄才咧讲电话，明明就是安尼讲的啊。今仔这顿饭啊，就是要董俊等下另做规桩，才吃的团圆饭，安了解无？哎呀，爸，你嘛卖勉强，明宇还够金玉该娶啦。大家哦，实在够有出纳嘞，只是过去阮的关系哦，未熟悉。你啊，炒面线同款这么乱。董俊讲得对啦，情况拢是表面的，都好亲像过去，金玉嘛比我叫一声大嫂，啊，唔都好加在我无叫，啊，若无这卖关系，唔是搁较家叫。也唔过，两日尾我开始叫你一声阿兄阿嫂，其实嘛无介困难啦，啊，只是叫出嘴尔，袂惊我一块吧？我唔知是安怎。较早有一个人哦，拢爱结一块菜呢。哦，讲到底啊，是其他同只有同。胡静月，你即马是条件要跟我冤家，要话我无欢喜。胡静月，阿嫂，你莫甲静月计较啦，我代替伊甲你回信嘞。你看啦，我这个小弟啊，就是目色好。搞错了，不怪进前会当这尼啊紧，都甲陆家所有的人的心毛拢看起。因为基本爸甲陆家交手，你的身份往台做文章，互你受到真大的伤害。我无想要替我家己咧这件代志内面角色做任何辩解，我只想要苦劝你。其实做记者的经验，我甲金玉拢经历过，所以你的痛苦我拢真了解。我个人希望。你莫因为心内万分，有万天万地，到时变作第二个陈忠信哦。打嘴鼓是无要紧，啊，唔通讲话讲到气氛，大家藏伫咧心内，安尼知影无？爸，忠信知啦。今仔这道菜啊，我主要是照我印象中，人家过年过节啊，传的迄菜色都会发落来。啊！若鸡，人讲起鸡起鸡啊，所以鸡肉是一定爱有的。鸡，安尼无代表是鸡出来的。人啊是食头鸡哦，黏嘴手，食尾鸡面油油啦。而且这鸡头是乡村名媛的，名媛佫无笑面。爸，你若无事先解释哦，我会叫是讲啊，这顿是食尾鸡，啊毋是讲名媛啊，是鸡出来的，我准备转去食家己。哥，这回鸡丸哦，爸讲这是代表山顶海味，你吃看卖。爸，你来跟讲。